大家好，我是陈 A。 我眼罩有没有点晕啊？应该还好吧。我今天真的是有一个客人来预约来化妆，就把他搞好久，搞到都闭店，真的很烦耶。所以我竟然来不及卸妆，所以我现在妆都还留着，恶心耶。然后今天是不是下超大雨的，对不对？后来我在下雨的时候呢，我脑中就浮现了一首歌，那么就容我为大家献丑吧。不过这一首歌啊，好像也不是我的年代，是应该是我的年代啦，只是我完全的就不熟悉它正确的歌词。那按照惯例，我是一定要戴眼镜的。对，然后我也不知道它的就是歌名。然后，就是好，它是一首闽南语歌啦。好，那我要开始咯，预备备，开始。好罗家阿尼错，做个着爱情的路途，迷人的音乐。什么？好像唱错哎，没关系啊。阿家淡哥哥无代念，阮的爱才起步，就那一点一滴滴落土，心就一阵一阵的艰苦。你敢是跳异国？你敢是去远道？一路几个波，将阮的爱淡我。谢谢各位欣赏。啊，天哪，我竟然控制不住笑场了。